大家好，今天阿明师宇宙呢跟雷神索尔结合，我们今天要讲的是雷之呼吸啊！天啊哈！这一集比较特别的是，雷之呼吸它讲的并不是要让你变成雷之呼吸，反而是让你减少雷之呼吸哦哈！因为鼾声如雷啊，有多少的一些太太哦想要拿枕头闷死另一半，就是因为他的另一半有雷之呼吸，而这个雷之呼吸就算没有当场让他被太太闷死，也可能会在未来长期产生一些健康上的威胁，也是跟死亡相关的哦。所以我们录了这集是希望可以跟大家先讲解这个概念，并且会介绍一些公操来让大家可以自我保健怎么做这个事情，以及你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时候，你该怎么寻求医疗协助。所以这集我们会讲到3个重点啊。第一啊，是什么样的人呢？我怀疑他可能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你可能是潜藏的一个雷隐哈。那我可能有什么表现？第二，如果我有的话，我要怎么证实？以及我可能会有什么样的一些风险，对我健康有什么样的影响？第三，除了说医疗协助之外呢，我怎么在家里可以自己做一些训练，帮助自己减少有这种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些情况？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，它其实要分成2个主要的类型，一个是比较阻塞性的，第二个是中枢性的。中枢性的呢，我们今天暂时先不讨论，因为它跟脑部一些比较复杂的代谢还有神经的关联有关系。我们先讲阻塞性的。那阻塞性呢，顾名思义就是说你睡觉的时候呼吸道被塞住了，主要有几个原因啊。第一就是脖子还有呼吸道、咽喉这些地方因为肌肉无力或者是组织太肥大，所以你睡觉的时候垮下来，把你的 airway 给它挡住了。挡住了以后呢，这时候你是没办法呼吸的，所以常常会出现突然打鼾到一半没有鼾声了，然后呢也没有呼吸了，可能过一段时间它才会再又开始打呼起来。因为这种规律会让人听起来怕怕的。很多时候我们发现睡眠呼吸中止症都是另一半半夜吓到不敢睡，因为他怕他睡着，她老公就醒不来了，所以说他变成自己失眠，紧张兮兮的才来求医。所以这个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主要原理就是在于口腔、鼻子到咽喉这边结构塌掉。至于为什么会有这些现象，原因我们后面再提。所以它常见的表现呢，第一，莫名的疲倦、嗜睡以及猝睡。这个在国外睡眠呼吸中止症最常见的死因呢是车祸，因为他真的很容易开车开到一半就睡着，然后产生一些交通上的一些问题。但是学习上呢，也很容易说小朋友也可能会有这些问题，所以他学习表现会不好，上课就是睡觉，成绩很差，被妈妈骂啊，原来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系。这边尤其要提的是猝睡，比如说我真的就有朋友我就跟他说，那个我们等一下吃什么？然后他就说啊，你手机看一下，我就手机查一下，以后跟他说，要不要吃这家？他就已经睡着了。什么？那吃这家吗？他不知道自己睡着了。其实你会发现，你或许有些朋友也是这样的表现。那第二，尤其在睡觉的时候呢，你已经有点塞住、缺氧了嘛。如果你原本你的心脏的冠状动脉灌流，就血管本来就不好，或脑部血管本来就不好了，你又再加上那个时候有点小窒息的状态，这就更容易在睡眠中呢产生心绞痛，甚至心肌梗塞，甚至脑中风的一些表现。那有些人呢，甚至是因为这样他就没有醒过来了。第三，很容易有一些代谢问题，包括肥胖啊、糖尿病、高血压，尤其年纪轻轻他就发生了。应该是爸爸才刚刚有这些三高的症状，结果儿子女儿已经有了，这时候也要怀疑是不是有一些干扰因素让他提早有这些代谢问题。还有以下这几项我们就列出来不仔细提的，唯一后面要提的最后一项就是可能产生性欲减退跟性功能的障碍，因为许多人是看到这一点才愿意来就医的。有这些怀疑了以后呢，我要怎么确定我有这个问题？其实这个蛮简单的，首先你可以找一个像睡眠医学中心或者是耳鼻喉科，通常会给你一台机器套在鼻子上啊，还有监测血氧，它会主要得出一个数值叫 AHI。 这个数值呢，主要就是每个小时你的呼吸停止或者是低流速的一个次数。一般呢，如果1小时你小于5次都还算是正常可接受的，但大于5次以上，其实就已经有一些轻度的阻塞型的呼吸中止了。那当然数字越高，代表你这个情况有可能就越严重，而这反过来也是我们治疗的一个指标。那接下来我们大概知道了这个呼吸中止症它有什么影响，我要做什么检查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就面临到我要怎么治疗了哈。那这个治疗跟它的原因有关系，通常第一名是跟肥胖有关，所以减肥通常是有帮助。那第二呢，你可能腺体啊，或者是扁桃腺、悬雍垂、舌头那些口腔腺体太大，但这往往跟你的长期的发炎有关，所以过敏体质或者体内发炎的体质要先处理掉。以中医角度来讲，会先从内科的方式处理这个问题啊。第三是舌根容易后倒，舌根后倒呢，其实现代人非常多，因为咀嚼容易不够，吃东西又过软，那又没有在锻炼，这时候可以请你联
回来就是舌质呼吸，或者是在赵哲阳医师一些松舌根、舌肌力的一些锻炼，对这个时候是会有帮助的。那第四是，你可能真的有一些口腔结构的问题，比如说小下巴啦，或者是咽喉的一些角度的一些不同，有可能需要做一些徒手的疗法，严重的话要做一些手术，这些是看你的情况。那阿明师是建议说，你从你可以做的，或者是保守性的一些治疗先开始处理，生活形态先改变以后，最后我们再来看手术的必要性。那今天我们要讲的公操其实是比较偏向是阻塞性的，然后呢是跟增加我们的舌头以及喉头的肌力有关的。以下我会分享2个公操，一个是法兰佐呼吸法，它是做自由潜水的一种平衡耳压的方式，但是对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舌根无力、后倒这些地方是有帮助的一个训练。那第二，如果说呢是有脖子真的太粗啊，你这个运动不良的人，可以搭配做另一个手法，是我们下巴轮廓线的手法。我们先从第一个开始，它有几个步骤，我先说目的是我要学会让我的喉咙的咽缩肌它有力气，它可以把我喉咙往上推。那第二是让我的舌根有力气。什么叫喉咙有力气呢？我们可以用这个方式来做。首先呢，我们来做一个大叫，就是啊大叫的那种感觉。那这个时候可以再关静音。第二，知道那种感觉之后呢，我们来做一个无声的一个呐喊，就是好像你看到阿飘的那种感觉，讲叫不出来的那种声音。这时候呢，就是摸着喉咙时，会感觉喉咙被往上提、往上举，并且你会感觉到你的肚子也会用力。这时候就是代表你做的已经有咽缩肌在启动了，喉头已经开始有力气举起来了。这时候你可以做一些测试。如果你在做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办法从嘴巴去呼吸？如果可以的话，代表你可能还没有举得很完整，就是代表你还没有咽缩肌启动。如果你已经做的正确，你是没有办法从嘴巴去呼吸的。做好第一步之后呢，再做第二步，其实就是舌质呼吸，把舌根往上提，舌尖抵在你的门牙后面，然后舌根往你的后方往上用力。这时候你的口腔底肌也会跟着用力，会硬硬的这我们可以连回舌质呼吸看一下。那第三就是把刚刚讲的无声呐喊还有舌质呼吸一起做。这时候喉头跟你的舌根或者会一起就往上举，用力以后你就放下来，用力一下放下来。与舌质呼吸不同的是，这个法兰佐呼吸法呢，它的这个部分是紧松，去训练你的咽缩肌跟舌根可以用力。请你呢就是可以连续做到30下是最好的，其实30下不累的。然后平常呢每次就可以练习，戴着口罩就可以练习。也没有人知道你在干嘛，因为没有声音。那这样子可以训练你在睡觉的时候，喉头比较容易维持它的张力打开的，那也可以减少说你呼吸时的阻力。以上就是我们要分享这个在睡眠呼吸中止症用的法兰佐呼吸法。那如果说你真的是一些脖子很肥厚，那觉得真的舌根也很紧的人呢，这也再搭配另外2个，一个就是我们在下巴轮廓线瘦小脸这个，它其实是在放松你的舌骨上肌群的手法，让你的下巴变软变松。第二是你也可以做赵哲阳医师的松舌根，把舌根往上提，让它弹性变好。其实种种做完之后呢，其实呼吸的打鼾的次数会变少，而且你如果在做检测时，也期望说 AHI 值可以下降啊。如果这样做有帮助的话，也鼓励你继续做。那假设不够的话呢，我们可能就要搭配其他正规的一个治疗。平常的复健就用以上的方式。那希望以上的分享可以让你更重视这个打呼这种看似无害，其实祸害无穷，很需要重视的一个问题。也希望做完之后可以让你一夜好眠，跟家人长长久久。我们下回见了哈，拜拜。